赛弄周杰毅湖南大学应援会祝周杰毅生日快乐耶、yeah! Hello 周周你好，这里是淡淡风吹过。从起初认识你就觉得你是一个特别温柔、特别有想法、还特别有行动力的女孩子。当你的粉丝一直很开心，我们还有着共同的小偶像。每次握手会你跟我聊起他的时候总会喋喋不休，然后一直能聊很久。现在呢，他去追逐他的梦想了，那么你的梦想我想和你一起去守护他。生日快乐，祝你每天都开开心心的，身体健康，生日快乐。Hello， 周周，我是金狗杂，祝周周生日快乐，新的一岁天天开心，健健康康，姐姐爱你。Hello， 周周，这是来自远方的杨欣粉丝的生日祝福，再有四天就是你的生日了，然后祝你生日快乐，天天开心，然后希望你可以早日回归悠唐，因为是真的特别想你。我第一次去悠唐的时候碰巧赶到你回家，因病住院，然后希望你早点回来。周周加油。你有毒，都说是杨欣粉丝啊。行了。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嗨，周周，我出现了，看到我开心吗？我知道，4月9日呢，这天是你的生日。现在我有三句话想要对你说。第一，我希望你永远健健康康的。第二，我希望你每一天都快乐无忧。第三，在你前行的路上，我会一直陪伴着你。你永远是我心目中最好的小偶像。最后，周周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辛苦了，你现在还好吗？周推无时无刻都在为你牵挂着，别自责，也千万别失落，被人默默想念也许是种幸福呢。花会落，流星也会划过，据说美好事物很脆弱，一戳就破，用心衡量着温热，珍惜梦想汗水坚持的泡沫。天蝎座的你总是埋藏在心底，你一点都不渺小，爱你的人会注意，也不要压抑，这是最优秀的你。善良的女孩用画笔描绘出奇迹，也许会苦涩，看那么柔弱，但你的勇气像金子般闪烁，在爱与前方挂上荣耀勋章，祝你生日快乐。周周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希望你今后的日子里可以开心快乐每一天，然后身体也不要再有什么小插曲了，然后你永远就是我们心中最可爱的那个周周。周周，祝你生日快乐，好好休息，注意身体吧，我们在悠唐等你回来。然后就是你说给我的西瓜呢，我可一直记着呢，不过没关系，能见到你就是最好的啦，生日快乐周周。周周，过完这个生日你又长大了一岁哟，要照顾好自己，不要再生病了好吗？快点回来哟，我在屏幕前等你，生日快乐， Happy Birthday。周杰毅生日快乐，这是陪你度过的第一个生日，希望你来年
能够开开心心、快快乐乐、平平安安、健健康康。然后，太久没有见到你了，有一点想你，希望你快一点回来哦，爱你。Hello， 周周，祝你生日快乐！这是你入团过的第一个生日，也是粉丝陪你一起过的第一个生日啦，所以祝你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健康康的。我们在剧场等你回来哦，加油，爱你哦。一位如天使般耀眼的姑娘划过漫天星斗的窗外，从何处现身，其自南方而来。周周生日快乐啊，好久没有在舞台上看到你，几乎快忘记你那闪亮的身影了。当然这不是催你快回来，反而我倒是希望你在家里喝着奶茶好好的久久的养上一段时间。之前我做过一小手术，到现在一年多了，偶尔还能感到不舒服，真的手术没有小的，一定要注意啊。最后再次祝你生日快乐，身体健康。